纪念刘和珍君，鲁迅。真的猛士，敢于直面惨淡的人生，敢于正视淋漓的鲜血，这是怎样的哀痛者和幸福者呀？然而造化又常常为庸人设计，以时间的流逝来洗涤旧迹，仅使留下淡红的血色和微末的悲哀。在这淡红的血色和微末的悲哀中，又给人暂得偷生，维持着这似人非人的世界。我不知道这样的世界何时是一个尽头。我们还在这样的世上活着，我也早觉得有写一点东西的必要了。离3月18日也已有2星期，忘却的救主快要降临了吧。我正有写一点东西的必要了。在40余被害的青年之中，刘和珍君是我的学生。学生云者，我向来这样想这样说，现在却觉得有些踌躇了。我应该对他奉献我的悲哀与尊敬。他不是苟活到现在的我的学生，是为了中国而死的中国的青年。哇，真的是朗读得太棒了，太棒了，非常的深情，而且呢，也是一段非常激昂的文字。哎，我记得这是我们以前小学语文课本当中的一篇文章，对不对？好像老师当时还让我们当时去背诵下来一些。是初中吧，应该是。哦，应该是初中。哦，对对 对, 对。因为当年的背诵导致我一说到勇敢，脑海里第一个浮现的就是这篇文字。啊，印象特别深刻。对，书中的那个始终微笑着的和蔼的刘和珍，在春光明媚的日子惨死在敌人的枪下，为了中国的崛起，一批批这样的勇士牺牲自己才能够成就大业。这种勇敢呢，是基于信仰的这个勇敢，是基于荣誉的勇敢。也让我想起了另外一段文字啊，是这样说的：勇敢就是在你还没有开始的时候就知道自己注定会输，但是呢，依然会义无反顾地去做，并且是不管发生什么都坚持到底。一个人很少能赢，但也总会有赢的时候。这段话我印象非常非常深刻啊！我觉得正是有了这样的人，我们才有和平时代的幸福生活。其实我也很想问问孟石，你觉得你自己是一个勇敢的人吗？我其实不算，对，我也因为懦弱而错失了很多机遇。有时候会沉浸在自己患得患失的想法中。在争取很多工作的时候不够勇敢。但是不论是现实中的英雄，影视片中的英雄，书中的英雄，他一直都会影响着我成长。比如说呢？就比如说我之前拍打戏的时候特别害怕吊威亚。因为威亚的话会有恐高，是不是特别高？是因为恐高是每个人都会有的，多多少少都会有一点。但是现在我把这种恐惧变成了我的爱好。哦，是爱好。我现在特别喜欢拍打戏。是因为刻意练习的原因吗？就是因为我突破了那一步。就真的往下跳了，就真的就当时是什么感觉？当时感觉自己就是虽然肢体非常僵硬嘛，但是还可以再来一遍，但是已经突破了自己的心里面的那一层恐惧。对，其实很多事情都是这样，需要我们迈出去一步。就比如说我在传统媒体里面待了很多年，也想迈出去一步，探寻新的生活，然后我就从体制内离职，跳到了体制外，自己在做自己的自媒体。就是有时候你不尝试一把，你不知道自己的潜力有多大。对，确实确实，就像你刚刚所说到的，之前的我们的一些前辈也好，或者是我们身边的一些榜样也好，其实对于你来说，你可能你的榜样会给后面很多的一些新生代会有很大的一些影响。所以呢，这样的人我们也要多多的向他们去学习。对，我觉得勇敢除了有因为信仰而勇敢，我还觉得对于个人成长的选择也是一种勇敢。毕淑敏到西藏去一文中就有类似的勇敢，要不读给大家一起听一听。非常好啊，让我们一起来听听孟石的分享。到西藏去，毕淑敏。小小的年纪告别了父母，
到一个遥远而陌生的地方去，本应该是很伤心的。妈妈到火车站送我的时候，险些哭了，但我心中充满了快乐。到西部去，到高原去，真是一次空前的冒险啊。从北京坐上火车，一直向西，向西。窗外的景色由密集的村落演变成空旷的荒野，气候越来越干燥，人烟越来越稀少，绿色逐渐被荒凉的戈壁滩所代替。三天三夜之后，我们这群女孩子到达了新疆的乌鲁木齐，在这里要进行最后的体检，才能决定谁可以到海拔5000米以上的西藏去。我的身体一向很好，但这次医生说我的小便化验不正常，要是过几天复查还不合格的话，就要把我退回北京。这不是出师未捷身先死吗？我的探险还没有开始，难道就要这么狼狈地打道回府了？我一定要想出一个办法。